萱萱，我今天是来拍辅大大船的美女阅历。我觉得我还蛮喜欢她帮助别人，然后获得很多收获的那个短路，因为我觉得人的一生当中都会遇到很多困难，可是因为我们是帮助别人，然后我们其中的经历，还有别人给我们的，就是。那些都会是我们成长跟过程，大家记得来预购美女阅历哦。